你就像做了一场梦，在梦里给自己换了件新衣服。男人眼里只有女人的皮相。或许不是那样的男人。除了虎妖的法术。 Atmajda Svastanam Pradipadya. You're who? Help me. Yesterday evening, he was with me. I 我们一起去，把你的心给找回来。我堂堂一国公主，怎么可能借用别人的皮囊去取得男人的欢心？你可能不是妖。姐姐说过，爱的感觉，这是头。